老弟，你干啥呢？没事啊。喝杯茶。你这个茶带沫啊，他说。不是老弟，你这底下倒的那是茶吗？是茶。老弟，你干啥呢？倒茶吗？不是你干啥呢？来来来，你拿来我看看，我看他妈啥茶叫雪花来。人生几十年，总会有风雨来陪，潇潇洒洒不悔，进步最不对。满杯青岛我不倒，一打雪花我不飘。百把酒满上。